好，我是来自5语班的陈诗雨。今天我要介绍的绘本是《弗洛格和大风》。天色还早，费洛格在家悠闲地喝茶。突然，他听到一个奇怪的小小的声音，渐渐的，这个声音越来越大，像是有成千上万只小鸟同时在唱歌。我从来没有听到过这样的声音。费洛格自言自语道：“我去看看是怎么回事。”他小心翼翼地把门打开，大风立刻呼地扑过来，刮打在他的脸上，一点都不客气。这风可真大啊！费洛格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风，树和草都给吹得东倒西歪的。费洛格张开双臂，享受这风从身上掠过的感觉，他觉得这很有趣。风越刮越使劲儿，弗洛格想迎着风走几步，可是这太难了，别说迈开步了，连站都站不稳。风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突然一阵狂风卷起，把他直通通地吹回到家里面。这下弗洛格愣住了，他不解地坐在地上。风趁势从门外吹了进来，把茶壶吹得掉了下来，茶水洒了一地。弗洛格从地上爬起来，走到椅子边，刚准备坐下来，哐！突然传来一声震耳欲聋的巨响，屋子顿时摇摇晃晃，嘎吱作响。弗洛格心里禁不住担心起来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呀？弗洛格想推开门去看看，可是无论他怎么使劲，门根本就动不了，好像有东西把门卡住了。弗洛格走到窗边一瞧，呀，他屋后那棵大树被风刮倒了，大树堵住了家门口，这下糟了。弗洛格心想，我被堵在家里，永远也出不去了。咔，又是一声巨响，大风竟然把树枝塞进弗洛格的家里来了。弗洛格惊愕地看着窗外，我曾经引以为傲的美丽大树啊！他伤心地想，现在我该怎么办呢？风终于慢慢停息了，乌云散开了，太阳又出来了。一只鸟高兴地唱着歌。老鼠正在散步，它惊讶地看着狂风留下的残迹，快到弗洛格的屋子了。咦，弗洛格呢？怎么不见他的人影？还有弗洛格的屋子怎么了？天哪，那屋子都快被大树压垮了。弗洛格坐在窗边，老鼠，他隔着窗户大声叫道：“见到你我太高兴了，弗洛格，你没事吧？”老鼠很担心地问：“我倒是没事儿。”弗洛格说：“可是我没法出去了，我去找人来帮你，你等着。”老鼠说完，就一溜烟儿跑去找朋友们了。老鼠拉响了警报，所有的朋友都跟着他来了。弗洛格，我们来救你了，他们大声说道。野兔拿来斧头，老鼠锯着大树，小猪忙着扛走树枝，小鸭呢？它在给大伙打气加油。弗洛格眼巴巴地看着朋友们，这棵树好大好大，真希望他们能早点把它移开。弗洛格心想，大家干活干得真辛苦。夜幕降临，他们终于把树从门前移开了，弗洛格自由了。看到弗洛格平安地走了出来，大家都松了一口气，欢呼起来。天哪，我快饿死了！老鼠说：“我也饿了。”大家一起叫道：“那正好。”小猪说：“因为我烤了个蛋糕，是巧克力蛋糕吗？”弗洛格问。“不是，更好吃的奶油巧克力蛋糕。”小猪得意地回答。“太好了，大家都想吃呢。”于是他们一起向小猪家走去。大家都饿坏了，狼吞虎咽地吃着蛋糕。弗洛格想了一会儿，难过地说：“现在我那棵美丽的大树没有了，明天我们会种一棵新的树。”老鼠安慰他说：“至少今年冬天我们有足够的木头烧火取暖，